我是社区第一书记李家庭亚兹，所有的东西都要记到笔记本上，工作上离不开本子。我们工作人员，第一不能跟居民吵，第二我们千万不能动手。Şu mezgilde üzümüz vaqtda yüzümüz turmuşlarda azap qiynalsaqmı, en vaqtda çırağı alan跟çırağı qaytırırsak. 每个月诉田调节都有个10来起，我们都是想尽办法去帮助调节。面多一点啊，面多一点。老太太不小心把盆骨摔坏了。我们在平时走访的时候就了解到这个情况以后，就决定每天中午给她做饭。美女，直接做臊子面。我特意让她把菜打得多多的。送了1年，整整1年。没事。我这儿子好，确确实实的小女儿。我到物业去一趟。好，喝水。好了。居民反映出来一些问题，早晨那个垃圾清运队，到我们小区去清理这个垃圾时候，垃圾得不到及时清理，他就开上车走了。那我们就及时去处理嘛，整改嘛。我觉得为老百姓服务啊，我们永远都在路上。